成扬鞭，万马嘶吼是你英雄的出场，生死一念天地无垠，红日蓬勃也比不过你豪情万丈，逐鹿中原你就为了那一天，夕阳下我望见你调转马头，一名士我接过你千军万马，我们是兄弟，血脉相连的兄弟，同把热血浇灌深爱的土地，为家国为梦想升起希望的图腾，这是你的光荣与梦想，也是我的憧憬与渴望，爱与恨的交折，血与肉的拼杀，其实在硝烟中飘扬，这是你的光荣与梦想，也是我的憧憬与渴望，爱与恨的交折，血与肉的拼杀，其实在硝烟中飘扬，飘这大婚的事情到底怎么样？总不能让我们父女俩在北京这么不明不白的一直住下去啊！哥哥，你别急。玉儿，你是圣母皇太后，是她额娘，这福临就是脾气再倔，她也得听你的。先前的情况你也见到了，我要这么一直扭着，她连皇帝都不肯当了。我听纳不齐说，这小子心里有别人了。到底是哪家的姑娘把他迷得五迷三道的？玉儿，她到底是谁呀？翰林院修撰李一千的女儿。一个汉人女子？那不行，这堂堂的大清皇帝娶一个汉人女子成何体统？我也劝过了，可福临就是一根筋。玉儿，这实在是有失大清的体统，也让我们科尔沁蒙羞。我知道。再说了，我们家纳不齐哪儿不好了？放在哪儿，她也是难得的美人。这福临怎么就看不上她？也不知道这汉人女子哪儿好，把她迷成这样，正儿八经的皇后她都不要了。哥哥，我知道你的意思了，大婚的事儿我会安排好的。玉儿，你最好给我个准确的时间，让我吃颗定心丸。圣母皇太后吉祥。皇额娘，您怎么来了？皇额娘来看你。皇额娘，您快坐。福临，你舅舅今天来找过我了。他们怎么还不回科尔沁？福临，这婚事儿都拖了两年了。皇额娘，除了若曦，我不会娶任何人的。这件事情，我绝不让步。福临，你就不能听皇额娘好好说两句吗？有什么好说的？你想让我当皇帝，可以，但你必须同意我娶若曦。福临，你真的就不能体谅一下皇额娘的苦心吗？要不这样吧，咱们都退一步。我答应你娶若曦，但是你必须得立纳不齐为皇后。什么？满蒙联姻是一贯的旧例，大清离不开蒙古的支持。
你将来独当一面，你也离不开你舅舅的支持。他爱支持不支持？福临，你要我娶纳不齐，可以，但若曦必须是皇后。除了若曦，谁也不可能当我福临的正妻。福临，你为什么就不能让一步呢？皇额娘，我已经让步了，也已经够给您面子了。为什么我个人的幸福要捆绑在大清的命运之上？为什么我不能按自己的意志活着呢？作为皇帝，为什么我连娶自己心爱女人的权利都没有？我可以封纳不齐为妃，这是我最大的让步。福临，皇额娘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我有自己的意志、自己的爱恨、自己的生活了。您不要再像小时候一样支配我、操控我、左右我了，行不行？我受够了。福临，福临。记住这个人的样子，无论如何也要把他做掉。他不死，哥哥就没有好日子过。属下明白。去吧，事成之后我不会亏待你的。谢王爷。来，爹爹都很想你。爹爹说您生前吃了不少苦。若曦姑娘想你娘了吧，我送你一程。住手，别动，否则我杀了他。摄政王，嗯，今儿您气色不错呀。摄政王，奴才好久没看到您笑了。安都海，你给本王再张罗一门婚事。这次是不是像以前一样，让奴才给圣母皇太后送喜帖？这次不用。我是真心想娶这位姑娘，你给我安排最高规格的婚姻。摄政王，这次您要娶的是哪位姑娘？翰林院修撰李义谦的女儿若曦。贺喜摄政王，恭喜摄政王，奴才这就去办。嗯，你给朕站住，谁也不许去李家，谁去朕打断谁的狗腿。朕告诉你，若曦是朕的，是朕爱新觉罗福临的皇后，谁也不许染指。
杜尔衮，朕告诉你，你要是敢打若曦的主意，朕就把你剁成肉酱。摄政王，你再说一遍，你再说一遍，若曦是朕的，是朕的。你敢动若曦，你敢动若曦啊！哎呦，你看，我告诉你，我多尔衮看上的女人，谁也别想抢走。滚开！朕也告诉你，朕绝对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哼！摄政王，这怎么办呢？立即把彩礼聘书都给我发往李府，封李若曦为皇父摄政王大福晋。可您已经娶了大福晋了。这不用你管。这福林，高总，你干什么呀？我们现在就离开北京。你告诉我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多尔衮，就是那个杀人魔王多尔衮，他要来娶你。你在说什么呀？若曦，告诉我，多尔衮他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可能的，不可能的。这怎么回事啊？李大人，摄政王差我将这些聘礼送到贵府，这是摄政王亲拟的聘书，聘令爱为摄政王大福晋。我李家出身寒微，皇家贵胄这门亲事，我们不敢高攀呐、还请安公公回禀摄政王。李大人，借一步说话，你还想不想你女儿活？想啊。你放心，摄政王不会对你们怎么样的，但如果你女儿嫁给了皇上，那后果就谁都不好说了。爹，我不能嫁，我求您了，我不能嫁。伯父，成全我们吧。伯父，求您让我带若曦走吧。我不当这个皇帝了，我也不回紫禁城了。伯父，我求求你，成全我们吧。福林，若曦，你快求求你爹，求你爹成全我们。福林，你知不知道你这一走将要失去的是什么呀？我知道，我当然知道。那冰冷的皇宫，那恐怖的龙椅，还有那杀戮不断的江山，对我来说有什么意义？若曦，这都不如你，都不如你啊。福林，若曦，没有你我一天都活不下去。若曦，你听见没有？你听见没有？若曦，这些是盘缠，还有你娘的首饰细软，你都带走，快走吧。爹，你要多保重。别管我了，快走吧。爹，走吧。摄政王有令，任何人不得带大福晋出城。滚开，给朕滚开。皇上，请皇上大福晋回宫。福林，我们逃不掉的。若曦，如果到时候我们实在没办法逃出去，我们就一起死好吗？这样
我们就能永远在一起了。不要，我不要你死。若曦，如果到时候我们实在没有办法，我们就在你上花轿那一天一起殉情。我会求我皇额娘，让他想办法把我们葬在一起，好吗？皇上，皇上，摄政王有令，您先安歇，明天会请您喝喜酒的。明天？你是说明天多尔衮就要娶若曦？是。皇上，让朕出去。恕难从命。让朕出去。皇上，吴良辅。皇上，快去请太后来，快去。这，你不是说摄政王明天就要大婚吗？朕和皇额娘商量一下，明天送什么厚礼，朕给摄政王送礼，你总不会拦着吧？让开。皇额娘，我求您想办法，想办法救救若曦。你起来。您不想办法，我就不起来，我就跪死在您面前。吴良辅，你先去把大门关上。这。福临，你听皇额娘一句话，忘了若曦吧。不，不可能的。多尔衮要娶若曦，就让他娶去，也还有你的皇后。你不要因为一个女人失去了理智。皇额娘，您知不知道您在说什么？您知不知道您这样说会要了我的命啊。福临，没有了若曦，你照样可以活下去的，你还有你未来的皇后，你有你的江山，这些都可以弥补你心中的缺憾的。皇额娘，我要您过来是要您想办法救若曦的，不是让您在我心窝上插刀的。你要干什么？我去和多尔衮拼命。你疯了？我是疯了。你给我站住。既然皇额娘不肯帮我，那我就只能凭一己之力为我自己，自己心爱的人拼出一条血路。福临，你就听皇额娘一句，你忍一忍吧，忍一忍什么都过去了。如果我出不去，明天若曦上轿之日就是我们殉情之时。你太让我失望，太让我寒心了。我呕心沥血十多年把你生出来，把你养大，你就这么没出息，你就这么不把自己的命当回事儿？对不起，就当皇额娘从来没生过我这个儿子吧。我这是替列祖列宗赏你的，这个没出息的东西，你忘了自己是谁了吗？你不替你自己想，你还为你死去的皇阿玛想一想？你有什么资格死？你有什么理由死？你不光是我布姆布泰的儿子，你还是爱新觉罗家族的子嗣，你更是大清国的皇帝。皇帝？您有见过我这样的皇帝吗？这历朝历代还有比我更可怜、更窝囊、更孙子的皇帝吗？我不过就是多尔衮脚下的一只蚂蚁，随便一碾就能碾死的蚂蚁。您把我抬那么高干嘛？
你真是高看我了，福利，你不要忘了你身上的责任，你不要忘了你祖父的使命啊！使命？这个皇帝不是我想当的，是你们硬要塞给我的。这十多年来，我有哪一天愿意当过这个皇帝？这紫禁城是求饶，求饶啊！如果明天我死了，我能和自己心爱的人一起死，至少能一起奔赴黄泉，永远的离开这个紫禁城，就永远不会受人摆布了。皇额娘，我再求您最后一件事，就是把我和若曦葬在一起。儿子不孝，还请皇额娘保重。参见圣母皇太后。起来吧。你先退下吧。这摄政王，恭喜啊，听说你明天又要当新郎官了。我看你这身体好像病得不轻啊，明天还有力气娶新娘子吗？哼，这不是冲喜吗？说不定喜事一办，把邪气冲走了，人就好了。摄政王这喜都冲了多少回了，就不怕自己肾虚体亏，阳气不足，这邪气不更容易沾身子吗？圣母皇太后，你这是在咒我死吗？我可没有。那圣母皇太后今天大驾光临，你是来给我道喜的，还是给你这个小叔子明天当新郎官出主意啊？你一定要娶若曦吗？你终于来找我了。你明明知道福临和若曦是一对儿，你为什么非要拆散他们呢？难道你就不想拆散吗？你别忘了，我娶若曦对你只有好处，这也算帮你一个忙，碎了你的心愿，让你把皇后的宝座留给你们科尔沁的姑娘。你真无耻！我正大光明的娶福晋，我有什么无耻的？因为你知道福临深爱着若曦。那你怎么就断定我不爱若曦呢？我若不爱若曦，我何必这么折腾？我冒着和当今皇上作对的风险，非要把她娶进门？多尔衮，你究竟要干什么？你可别误会，我这次可不是为了让你嫉妒，也不是为了寻开心。我娶她，是因为我心里忘不了她，她已经开始长在我这儿了。这不是对谁都好吗？过去的都过去了，我们各自寻找所爱啊。可为什么偏偏是若曦，不是别人呢？哦，我忘了告诉你，若曦是绿珠的女儿。我当年欠绿珠的，也许是绿珠的在天之灵，不忍看得我如此寂寞苍凉，才把她的女儿派到我身边来。我一见到若曦，就仿佛看到了当年的绿珠，真是难忘。他那水汪汪的温柔的眼睛啊。多尔衮，我求你，就算我这辈子最后一次求你，你把若曦还给福临吧，不然这孩子什么傻事都做得出来。他闹得还不够吗？就是因为你给他太多了，才把他纵容成这样。你要活生生的剥夺我儿子的性命吗？别忘了，我们当年也是这么过来的，不也没死吗？多尔衮，你回去吧。我这个婚礼是不会取消的，谁都不可能阻止我。多尔衮，你非要跟我母子作对是不是？你非要把我母子逼上绝路是不是？多尔衮。
你要对我有意见，对我不满，你冲我来，你不要冲着福临去。圣母皇太后，我对你没有意见，也没有不满，你可千万别误会，我这次可不是为了让你嫉妒，我犯不着这么做。我娶她是因为我真的想娶她。很抱歉，我爱上别人了。你们给我点时间吧。皇上，您磨刀干嘛呀？快给我！你少管！皇上，您千万别做傻事啊！多尔衮这个恶魔，活活把朕和若曦拆散，明天他就等着给朕收尸吧！哎呦，皇上！哎呀，圣母皇太后，您快劝劝皇上吧！你在干什么？给我！你明天要是用这把刀割开自己的脖子，是没有人会怜惜你的。你这样做，不过是个孬种。我就是个孬种，行了吧？爱新觉罗家族不出孬种，更何况你身上还流着蒙古人的血液，你要让你的祖先蒙羞吗？我有什么办法？斗不过，只有拿性命来抗争。蒙古人会把最后一刀刺向敌人，而不是自己。这把刀，皇阿娘先替你收着。我明天会让若曦来找你。但是你给我记住了，没有我的同意，你就是死了，即便殉情，我也不会把你们俩葬在一起的。若曦，你干什么你？爹，我不能上花轿。哎呀，女儿，你听我说，你不能干傻事啊。我没有选择。若曦，爹答应过你娘，要好好的照顾你。爹，他救过我的命，我感激他，也曾仰慕过他。但是爹，我不能嫁给一个屠杀了我们十几万同胞的凶手。若曦，咱们逃，爹带着你逃。我们逃不掉的，我不要你有事。孤儿院那么多孩子都还指望着你，他们都还需要你们照顾。
女儿不孝，请您原谅女儿。岳父大人，摄政王，把这身衣服脱下来，后面有一辆马车在等你。若曦，快去救我儿子，赶紧进宫。你要去晚了，他会跟你一样做出傻事。快去！老爷，啊！岳父大人，这新娘子我就接走了。好，好。谢谢诸位，谢谢诸位，这是我多尔衮一生当中最得意的一次婚礼，我终于娶到了我想娶的人。就是跟天下人作对，我不能再容你。我不过就是多尔衮脚下的一只蚂蚁。抱歉，我爱上别人了。我这次可不是为了让你嫉妒，也不是为了寻开心。我娶她，是因为我心里忘不了她，她已经开始长在我这儿了。再抱你一次吧，你别走了，也许是最后一次了。
牵着你的手走出这冰寒的冷宫，我发誓我一定会为你做到。多尔衮，我没有想到我会再一次披上嫁衣，我也没有想到我居然会做出如此荒唐的事情。我多希望我还是科尔沁草原上那个无忧无虑的孩子，可是命运让我选择了帝王家，我一步步走向权力的中心，一步步为了大清的江山，为了天下的苍生百姓，辜负了你这么多年为我付出的真情。如今我又要为了我的儿子大清的皇帝再一次的辜负你，就算你恨我也好，就算全天下的人误解我也好，只要是为了江山稳固，天下太平，我都会义无反顾。多尔衮，我不能为自己而活，对不起，请原谅我的狠心，也请理解我的决定。我们生在寻常人家，远离这权力纷争。
累了。大哥，我不会让你这么孤单的走的。
花轿深重。